这框架，我们现在正在请所有老师到前台。那么现在我们已经可以开始了。好的，好，这节会议是就的，我是的，我的。同事呢，他也一起来，主要是另外我们还有专家组成员。那么大家如果想参与的话，可以进来，然后告诉我您想要发表什么样的意见。您在这么的聊天室中，大家好。大家好，我是今天的这节会议的一个联合。是那么我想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么之后呢，我们会有一个公开的招聘的那么我们在线上呢和线下呢都是有嘉宾跟我们在进行共同的讨论。貌似背景有噪声和杂音。那么我们听到噪音和杂声它可以忍受吗？好，似乎好了。现在可以介绍一下。这个对于 IGM 来说，我们的这边话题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的工作。我们的会见会议的会见工作的重点。Other than this being born from a multi-stakeholder initiative, all these issues and discussions complemented by case studies, and also关于这个网络碎片化的非常广泛的框架的草案，我们也做了很多的一些案例分析。好的，我们现在还听到一些杂音。好的，我们可以继续了。感谢，我希望这个噪音能够。好的，我刚刚说了，就是互联网碎片的这个框架呢，它主要是要帮助我们找到哪些网
另外呢，我们还要通过指导合作，让我们接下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要举行网络研讨会，来共同制定这个方向。这就是一个基本介绍。那么现在我要把话筒交给 Sheriff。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在我们的这个政策网络，这个政策网络呢是基于许多的网络反馈，我们的网站上也给到了大家很多信息，提交了各种调查。那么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提供了一些关键的问题。什么是碎片化？怎样去进行碎片化？碎片化有什么的范例？很多人说什么是碎片化，他们给我们举了例子和相关的反馈。你觉得是否是碎片化？是中心是否是碎片化？通过这种方式呢，我们来聊。哪些内容会被大众进来？因为在绘画中，它包含着许多的方面，我们花了很长的时间，有许多人才进来做这项工作。但是呢，在最近几年，我们做的更是繁重，特别是在全球数字契约的这个大的框架下，我们更是加快了我们工作的步伐，把我们同其他团组进行讨论的这些信息呢纳入进来。那么今天的会议呢，我们也是鼓励大家能够建言献策。那我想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框架。这是在，不好意思，我没有办法把它放在这个网络上，没有办法放到屏幕上。那么谈及互联网碎片化呢，主要有两个部分。我们是关注了两个主要的内容。第一个呢，就是用户体验的这个碎片化，这包括扰乱以及信息流动的这个扰乱，政策措施所带来的扰乱，对数据的扰乱，另外还有其他的一些范例，很多人都分享了。那么另外一点我们确定的呢，那就是技术层面的碎片化，那这包括技术层面的协议这一块，那他确定了这个自由信息的流动是否受到了技术层面的影响。那么这些是我们所关注的这两个方面。那么在使用这些措施或者是执行政策的这个过程中呢，我们的商业用户是否是能够正式的执行，他们是否受到了什么样的影响。那么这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互联网碎片化的基本的内容。当然了，还有一些其他的内容也有人比较担忧，这包括比如说 DNS 和跟服务器的这个替代性的方式，还有一些新的域名系统，比如说重启呀，或者是数字主权呀等等，这些内容它们是否会造成碎片化。还有就是互联网的互用性、互操作性是否也面临着碎片化的问题。
那我觉得在这一块呢，所有这些方面他们之间是有联系的。那有关碎片化，我们首先确定了就是信息的数据的控制。那么人们什么时候可以在网上查看这些数据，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对信息的控制。还有一点呢，就是有关互联网的治理这一块，也就是我们这届大会的一个主题。那么在治理过程中呢，我有哪些话题同我们的碎片化的主题是相联系的，是否还有其他的一些政策，他们所涉及的这个空间与碎片化有着紧密的联系。还有包括连接性和服务等等这方面的问题，因此我们必须要了解对互联网的整体治理这一块有哪些内容与互联网的碎片化有着紧密的联系，或者是对它产生了影响。所以呢，我想让其他的同事也能够参与进来。那么今天的这节会议呢，是一个大家共同公开讨论的一个时间。那么我们希望能够在针对这个框架呢进行探讨，那个这个框架已经在网站上给到大家了，所以我鼓励大家看一下这个框架文件，来看看哪些措施可能会造成互联网碎片化。比如说这个网络的可持续性，比如说一个一件事情它持续了多长时间，它是否会影响到某一批人，它是否会影响到互联网碎片化，而这种情况是否是可以被归为作为互联网碎片化，以及还有各种各样的声明啊，哪些内容是碎片化，哪些不是碎片化，哪些用户体验它可以被归为碎片化。因此呢，我们需要对互联网碎片化进行一个明确的界定。那么也许听起来会很抽象啊，但是我们的这份框架文件呢给到了大家一个基本的信息，包括了我们过去几个月的工作成果，希望它能够成为我们讨论的一个基础，然后慢慢的解构这些具体的问题。那么我们希望呢，在会议之后呢，我们能够达成一个基本的共识，并且获得一些建议和意见，来解决我们所碰到的问题。谢谢。这是我们今天跟大家想讨论的议题，如果有这样的一个框架，是否对大家有帮助？我们如何去了解它的细节？我们想听到各位嘉宾的意见，也想听一下我们如何能够确保跟更多利益相关方就这个议题进行讨论，希望他们能够参与进来。Runa， 接下来把话筒交给我的旁边的嘉宾。非常感谢我们有一个 PNS 的邮件列表开放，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请大家可以把自己的名单加入到 PNIF 的邮件清单上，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展开讨论。我们也希望听取大家的意见。我把话筒交给我们巴西的同事，他是巴西的外交部的部长，有一个远程的问题呢，就是你们认为同样的工作是不是对你们有帮助？非常感谢邀请我来参与这个重要的讨论。我在问我自己，这个框架是否有用？我的答案是肯定的，
这个框架，有关互联网碎片化的框架是非常有帮助的，它可以帮助我们交流意见，而且它能够显示出存在哪些差距，有一些偏见，比如说用户的体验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维度，互联网所发挥的作用，它涉及到人权，特别是在公民和政治的人权层面，它涉及到人权的另外一个重要领域，就是社会经济文化的人权。我们有相互依赖，这个维度是我们不能忽视的，这一点特别重要。当我们在讨论互联网发挥的作用，它能够促进公共利益，我们还有互联网促进集体感，集体的归属感。我们可以看到互联网社群发出一个呼吁，来帮助解决全球性的我们共同面临的问题，来为我们可持续发展目标做出贡献，来帮助解决气候变化的危机，来防止大流行病。我们要讨论我们说到的用户是什么人，他们是在硅谷吗？还是他只是访问互联网，他们可能在公立学校或者是那些处理数据的人群，因为呢，数据的碎片化也非常重要。我们需要不从一个分别个体的做法，要以一个以人文本的视角，我们同理心可以说是最重要的人的一个特征。我们要聚焦用户体验，同时要考虑它存在的风险，因为互联网它扮演不同的角色，它一方面在个体层面使用，帮助我们去促进去实现集体的价值观，帮助我们解决全球层面的问题，同时呢，能够促进人类的生存。非常感谢，我要欢迎在线的嘉宾，如果你们想发表意见，有关这个互联网碎片化的框架发表意见，还有在线的听众想发表意见的话，我们都热烈的欢迎，请大家举上手。你们觉得最初的这个文件，你们觉得是不是一个有意思的框架？我们花了两年的时间来做，你们是不是把它看作是一个有意思的做法呢？也许我们可以把这个框架放到屏幕上，幻灯片的第二页或者第三页，请把它投射到屏幕上，这样让听众可以更方便去看到它的内容。好的，我想问一下 Mozuba 或者 Ovla， 想不想就互联网碎片化的框架发表意见？就是给你们一个机会来发表评论，
如果想发言的话，请在 Zoom 举手。我们是不是可以插进来？大家好，我们随后会有更多的讨论。我觉得你们提出了很有趣的问题，涉及到我们在这儿谈论的是用户都是什么人，我们要了解用户是什么人，因为我们有不同的用户，他们是不同的群体，不同的分类，他们有不同的挑战。我们如何能够把这些不同的用户纳入到这个框架当中？所以呢，我今天非常的激动能够参与到今天的讨论。我们在这还在想办法把幻灯片放出来，请进入到幻灯片的第二页。如果有人在放幻灯片的话，与此同时呢，其他人想发言也欢迎。好的，在我们等的幻灯片放出来的同时呢，我想介绍一下 Omar。他是来自非洲通信技术公司的研究员。我们进入到第二个问题，有关两个侧面，一个呢是有关用户的体验，有关碎片化的用户体验，另外一个呢就是技术层面的碎片化。我们这两个议题呢都做了大量的讨论，我想听一下大家举一些例子，在这些不同的领域呢，什么能够被归作是碎片化。 Omar， 你是非洲 ICT 的研究员，我希望你能听到我们，我们非常希望能够听到您对于用户体验，互联网碎片化的用户体验的意见。大家好，非常感谢邀请我参加今天的讨论。通过一些用户体验的例子，特别涉及到互联网的碎片化的例子，我想说一下我在苏丹的体验。有互联网的断网，还有会把一些网站和网页封闭的情况，有一些选择性的对互联网的网站进行关闭，而且涉及到一些互联网的架构。同时呢，有一些针对性的镇压的工具，社交媒体的服务有的时候也会关闭或者是封锁 VPN， 还有其他的做法，就是压制言论自由，压制媒体，或者是在苏丹强制一些人不让他们发言。比如说在其他国家，我们看也同样看到这样的例子，卡萨克斯坦等等，在政治不稳定的国家，把互联网作为一个工具来帮助当权者。针对性的互联网的断网，防止访问社交媒体，从2018年就在苏丹发生了。网络的中断，还有电信中断，涉及到全国的人民。在苏丹最长的时间呢是不能访问社交媒体，包括 Facebook、 WhatsApp 等等，断网有68天。
从2021年2018年12月到2019年2月份，互联网断网也是经常发生的。有最长的一次呢，从6月3号到9号，持续到开始呢，持续了36天。另外一次呢，是在2021年，在政变之后，断网24天的时间。所以这是很长的时间进行互联网的断网，大家不能上网。它影响了各种的各类的用户，大家不能够在线工作。它影响很多人在线上学也不能够学习。我们也经历了，因为有国家考试啊，学校的考试的时候也碰到了断网的情况，所以互联网中断对社交媒体的阻断关闭在非洲国家是非常严重的。我认为用户体验涉及到互联网的碎片化，希望大家都能够重视用户体验。它影响了不同类型的用户，比如说低层面的用户，比如说根本就不能够看互联网上的视频，所以我们不能够自由的访问互联网。谢谢，非常感谢您分享您的体验和观点，特别是给我们提供了很多的细节，也解释了不同的途径。这些互联网的中断影响了人们的生活，这是用户体验的一方面，这是我们所开发的互联网碎片化框架能够帮助我们对此进一步展开讨论。还有其他人，我想话交给 Olaf， 他是来自互联网协会。这框架的另外一个要素就是技术层面的互联网碎片化，也许呢，您可以就此来发表一下您的意见，它对您意味着什么？所以这方面呢，我们是需要更多的探讨，来了解正在发生什么样的事情，交给你了。好，我觉得各位早上好，中午好，不管您在世界哪个地方，我都向您问好。我们现在呢是处在一个共同的互联网当中，这一点是非常棒的。我想看一下文本，我想呢给大家提供一些要点，从技术层面来解释一下什么是碎片化呢。我们从技术层面来看碎片化的其实是基础设施层面。那我们还是要仔细看一下这个公共核心，互联网的公共核心这个词。文件里也说了，这个词呢并没有一个明确的定义，普遍的定义。那在一个国际网络空间相关论坛的一个报告当中，
我们看到互联网的名称路由还有转发，这些呢都是互联网运营层面，全球运营层面的一些基础设施。所以说域名系统等等的这些基础设施是我们共同都需要的，以实现互操作性。如果我们没有共同的技术协议，互联网也没法工作。很明显，这并不是我们唯一的一个基础设施。在技术发展的进程当中，那技术的和以及基础设施一直是互联网当中重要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大的平台性的网站，比如说脸谱网等等啊，他们都有自己的 IP 地址，都需要用这些 IP 地址来登录。我们看到现在呢，有些服务已经变成了基础设施，由他们为其他的服务来提供服务。这已经超越了我们传统所说的这些硬件的电缆的基础设施。所以我们也在看呢，到底该如何来进行定义。我还有其他的点想要说，因为他们也比较重要。那么我想聊的是这个由各个大型的网络公司所进行的互联网的数据以及流量的路由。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大型的商业的互联网活动也可能会导致互联网的碎片化。可能发生的是，在这些私有的基础设施上面的投资，比如说这个谷歌，它可能建立一些线路，建立一些数据中心，它用的并不是公共的互联网。如果有了这样的基础设施，您可能看到的是公共领域的这个基础设施呢，得不到有足够的投资。那这样的话就可能导致人们可能没有其他的选择，就只能去到这些大型的私有的云服务的平台。那这会导致整个公共的互联网系统呢无法保持其稳定性，可能会导致互联网的碎片化。那我想再延展一下，就这个话题延展一下，谈一些理论方面的例子。互联网的碎片化可能以很多方式产生，也可能大家想象到哪里就可能发生在哪里。另外的一个互联网的碎片化的方面呢，看到这个文档上面说呢，是这个互联网的治理的协调所导致的。那整个的互联网体系呢，是一个去中心化的系统，虽然有一个根区服务器来进行路由，但是总体上来说它是一个去中心化的系统。那么是有一系列的层级化的独立的组织来协调域名系统的运行的。
那么这其中就包括 ICANN 这样的组织。那么当然的，整个的这个互联网系统呢，它包括很多环节，比如说路由、转发等等。总体上来讲，这方面的治理是通过多利益相关方的模式进行的。我们这方面治理是没有碎片化，是对我们来讲是至关重要的。比如说互联网地址它的分配，对于把它分配到每一个运营方，那么这一种协调一致是非常重要的。如果说这方面出现了碎片化的话，就可能导致我们所有的信息呢，我们不同的方面所有的信息产生冲突。所以这是互联网治理协调当中出现碎片化可能会导致的问题的一个例子。另外呢，还有一个理论上的例子，我觉得互联网的技术层面的碎片化其实呢是这个互联网碎片化的最后一个部分。我希望这样能够解答清楚大家的一些疑问，交还给你。好，谢谢您的发言，非常有帮助，能帮助我们了解当我们谈论互联网碎片化以及可能发生的互联网碎片化的时候，我们需要保护基础设施，我们可能看到有这样的实践，他们来自商业活动，那比如说这个投资方面的失衡造成的碎片化的问题等等。那我们需要多利益相关的模式以及一些框架性的指导来把不同的部分联系起来，把独立的和其他的一些部分相互连通。我觉得现在我们是不是可以开启了？如果大家对这个框架有什么样的想法，它缺少哪些内容，现在可以表达看法了。或者说您想解读一下这个我们互联网碎片化的两个元素，我们希望听到您的意见。想看一下 Zoom 上的同事们，如果你们想发言的话，也可以在远程平台上举手。谢谢。在我们进入到这个框架之前呢，我们是不是能够看一下屏幕？在我们进行这方面的探讨之前，我们也许可以看一下框架本身，我们该如何运用它。我觉得可以重复一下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在不同的网络研讨会进行探讨之后，我们的意见是什么样的。花太多的时间来探讨互联网碎片化是什么，它的定义是什么，可能会给我们带来麻烦，可能会带来辩论。而这个框架其实是要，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听到网络政策研讨会上面大家提到互联网碎片化，他们可能会把各方各面的一种元素，比如说用户体验呢，或者是互联网的技术层面的碎片化都加入进来，或者通过我们的探讨，我们也听到互联网碎片化也可能来自于互联网治理的失衡。所以框架本身并不是要
定义互联网碎片化，而是我们在吸取，我们要去吸取在不同的网络研讨会上面大家的意见，大家是怎么来看互联网碎片化的。那也就是刚才这个主持人提到的这个问题，大家有没有觉得就是觉得这个框架哪些方面有缺失？在您的心目当中，您觉得它应该如何来定义？现在可以提出来。我们就可以来研究互联网碎片化之间各个问题之间彼此的联系。或者说如果您从行业的角度来看，您觉得我们后续应该进行哪些方面的探讨？我只是想澄清一下。好，谢谢，感谢你。我觉得这是很有帮助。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开启了，开启探讨了。大家有没有什么意见想要发表？后面有一位同事，也许一会儿我们可以还可以再转回来。那我只是在看地理层面，我们的探讨就是关于这个框架。那从用户的角度来讲呢，大家是看到的互联网碎片化其实是基本上全是从技术层面反映过来的。所以我们可能需要一个长期的一个视角，也就是说什么样的商业活动可能会导致什么样的后果，这当中有什么样的联系。那所以我们应该去研究互联网碎片化的最主要的最本质的问题，所以这可能是一个更深一级的，或者是或者说这个把它处理好其实不太容易。比如说会不会你在这个不同的地方做不同的商业活动，它对互联网的碎片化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是不是应该从这些方面来考虑？我指的是从技术角度。好，谢谢。好，后面有一位朋友，然后是中间这位朋友。抱歉我没有提，但是发言前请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好，我叫 Shabnam。我是从事法律方面工作的。我觉得在 IGF 当中我一直困惑的一个事情是，在参加一些论坛的时候，探讨的时候，好像呢我们有很不同的视角，那这是由政治立场带来的。大家都会觉得有不同的侧重点，是什么样的碎片化是比较重要，什么哪些是不重要的。那么对于我来说呢，我们是希望能够对于网络的碎片化有这样的一个这个框架的定义，使我们的讨论更加的有的放矢。我觉得我们可以在未来呢更好的去使用这样的一个框架定义。那么我想有请您给我们提出具体的介绍一下，就是您所提出的一些标准，比如说像这个影响的时间和影响的范围。那么我想包括在人权的框架是不是也是可以应用到这里呢，来帮助我们去定义那么每一种的这个碎片化它的范围，它的严重的程度。那么我们可以在这里呢更好的去利用像人权框架来定义这个碎片化。好的，有请中间的这一位。好的，非常感谢，我是来自埃塞俄比亚。那么
我的问题呢，我们今天的讨论是讲的是和这个碎片化相关的一些政策。那么我们都知道呢，我们在资源这方面还是有很多不足。那么我们上网的这个可及性的也是有限的。那么我们如果没有主动的去利用互联网的话，那么我们为什么要去为什么要去联网呢？所以呢，我觉得我们应该去充分的利用我们的资源，使我们能够更好的、更为充分的去使用这个网络互联。好的，您讲的非常的好，就关于这个资源的有限性，那么以及我们需要去更好的、更充分的去利用网络资源。那么首先呢，我们先回答第一个问题好吗？那么我们先回答这个首先刚才所提出的三个问题。那么刚才跟他提到了第一个问题是，那么技术的分碎化、碎片化，那么对于这个用户的体验是有很大的影响。那么这里呢，我们还会需要进行更多的讨论，来讨论这个碎片化和用户这个体验之间的影响，它是单向的影响还是双向的相互影响，这是我们需要去讨论的。另外一方面，你也讲到了人权框架，那么我们各位嘉宾，然后让各位嘉宾再回答一下。好的，那么我们这次讨论的是令人感到非常兴奋的。那么我们讲到了这个框架的非常重要的一些价值体系。那么大家刚才呢都是各抒己见，表达了很多的一些看法，不仅是嘉宾，而且呢也是在来自在座的听众。那么如果我们对于这种集体的讨论、集体的贡献在这方面这个缺少互动的话，那么我们就很难去这个能够对于这个人类的相互的依存就进行反应。那么有两个问题是相互关联的。那么第一点呢，是我们不仅要进行协调，我们需要有一个合作的框架，那么我们需要有所有的利益相关方的充分合作的框架，我们需要有这样的合作的模式，使所有的利益相关方都能够进行赋权，来更多的去行使他们的领导力。那么所以在这里呢，合作是非常重要的，合作是非常重要的一环，可以帮助我们这个改善互联网的治理。那么另外一方面是技术方面的，那么技术方面的内容呢是非常根本的一个这个支柱，帮助我们能够去实现互联网的潜力。那么我们需要去通过技术来解决我们所面临的很多的问题，包括气候变化的问题。那么关于技术这一方面呢，我也讲到了这个互联网的核心基础设施，那么在这里呢是有一定的风险那么这些风险呢在我们的这个框架中也得以阐述。那么其中一个风险就是法律的风险。那么我们这里是有 ICANN， 是互联网名称和数字分配机构，那么它是在坐落于美国的加州。那么我们在这方面呢也是有一定的在加州的这个司法所造成的法律的风险。那么这也可能会造成一定的互联网的这个碎片化。那么对于 ICANN 组织来说，那么它也强调了我们 ICANN 的社群呢需要这个对于这个管辖的范围来进行
进一步的借鉴和工作，来帮助我们解决在这互联网的碎片化这方面的法律的风险。那么我讲到了三点，那么第一点就是我们需要有一个个体到集体的框架的转型。那么第二点，我们需要进行不仅是协调，我们需要有一个所有的利益相关方的合作的模型。第三点呢，是关于这个管辖权和管辖范围的这个法律风险。好的，非常感谢 Julia。 那么我觉得您给我们提出了非常新颖的见解。那么我们在制定这个框架的时候呢，我们会提到您所说的这几个风险。那么我再回答一下刚才的这个问题，是关于我们的一些标准。那么之后呢，我们再回答两个问题。那么关于我们的相关的标准，我们在这个礼拜之前呢，也是听到了相关的一些讨论。那么我们对于碎片化的定义有什么样的标准？那么有些这个实践或者是措施呢，会造成互联网的碎片化，这是由于他们对互联网的影响，比如说会造成互联网的断网。所以我们需要更好的去澄清这一点。那么我们需要去澄清，我们是不是需要一定的标准，比如说一定的数量或者说类型的这个互联网的影响，对互联网所造成的这个碎片化的影响，我们是不是应该做出一些量化的标准。那么在技术的层面上，那么刚才你也讲到了我们应该有什么样的这个标准来对于互联网的这个碎片化的具体的表现来进行一些量化呢？那么这是一个问题，我并不是在回答这个问题，我只是给大家提出这样的一个问题。那么我觉得呢大家所提出的这个问题呢，是希望能够在人权的框架下，国际人权的框架下来决定。那么比如说哪一个这个碎片化的这个具体的事件，那么对于我们的互联网的可互操作性造成了影响，或者说对于我们的数字的治理造成了影响，数据的治理造成了影响。那么所以在我们的网络研讨会上呢，我们可以提出比如说这个对于这个短期的这些影响，我们短期上应该有具体的要求。那比如说会影响到了这个数据的流动等等。那么最终呢，我们是需要去尊重这个用户的权益。那么我们将其称为这个互联网的碎片化，是因为这个碎片化呢是对于这个用户造成了不良的影响。那么我们对于这两个问题各位嘉宾有什么回答和意见吗？好的，有请。你好，我是来自中国清华大学的。那么我想问一下互联网协调这方面的这个碎片化，我看到了文件，那么文件说各个政府和利益相关方应该从人权的角度和数据保护的角度来解决互联网的碎片化。那么这也表明了这个包括在欧盟、美国等等大经济体的这个数据的治理这方面的重要性。那么我们如何去更好的去解决这个互联网这个政策方面的碎片化，加强国际的协调呢？谢谢。好的，非常感谢您的问题。那么如果有各位嘉宾想回答的话，那么请回答或者是在线的嘉宾也可以回答这个问题。那么我有一个分类学的问题。那么暗网，您会讨论暗网对于我们互联网的影响吗？我们
之前并没有人提出这样的一个问题，各位嘉宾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意见。那么但这里呢我们有人在举手来回答其他的问题了，那么我们先回答其他的问题吧。好的，有请 Olaf。 那么最后的一个问题呢是令人感到非常的这个鼓舞，那么关于暗网呢我也非常感兴趣，所以我想回答这个问题。那么从这个技术的基础实施来讲呢，暗网我们知道对于那些暗网的网站或者是暗网的信息，那么这些信息呢在我们的这个传统的搜索引擎中是找不到的。那么这些信息实际上是可以通过互联网找到的，通过一定的协议才能够，通信协议才能够找到这些信息。那么我们也是需要有这方面的可互操作性才能够在暗网中找到这些信息。那么对于搜索引擎来说呢，那么对于这个技术的基础设施更为广泛的定义而言，那么我们也可以实际上说这个有些碎片化呢是因为互联网的这个搜索引擎无法去搜集相关的信息。那么实际上呢我觉得关于这个问题我不太确定，我不知道您是不是能够我是不是能够就是对您的名称是发音正确。那么关于您所提出这个问题呢，这个各国政府实际上呢是就是有一些的这个证书它会这个拦截相有些这个用户的流量。那么比如说像在俄罗斯政府，那么对于这个哈萨克斯坦，那么就有这样的这个信息流动的干预，造成了一定的碎片化。那么这种干预呢是不是属于碎片化呢？是不是影响到了互联网的公共内核呢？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的。那么我觉得这种的政府的证书呢实际上是被用来是被用来造成互联网的碎片化的，是在这个应用层应用的这个层面上造成了互联网的这个碎片化，也就是说阻碍了阻挡了相关网站的这个证书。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做呢？那么我们需要非常清楚的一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框架实际上呢是不能够解决相关的行动来减少互联网的碎片化。那么到底有没有方式来确定怎样去进行认定这样一个碎片化，以及该怎样去解决这个问题呢？这个还需要我们有待讨论。Ilona，我想说这个部分呢还有很多细节需要进行探讨，而且我们也需要全球的联盟来一起讨论这个问题。非常感谢 Olaf。那么还有其他的专家组成员想要发言吗？好的，我觉得我们可以到下一个部分了。那么现在请我的下一位协调人。那还有一个问题在我们的聊天室中，那就是在联合国的家庭中我们可以做些什么，比如说全球数字契约是否要解决这个碎片化的问题，是否这个问题能够被纳入全球数字契约呢？我们想问一下我们的专家组成员，看看有谁想要回应的。那么在这一块是否你们可以提出一些具体的这个行动，来推动全球社群来应对这个问题呢？非常感谢，非常感谢大家在聊天室中提的这个问题，这也是
全球数字契约的一个关键要务，也是我们后续工作的一个工作要点。在这里我们也要提醒大家，的确是这样的，这个问题，这个使命呢，在我们的联合国秘书长的报告中也特别指出了这一点。那这个概念呢，就是目前的情况同我们现在讨论的这个情况其实是不一样的。那么碎片化，信息的碎片化，它是一个比较广义的内容，它需要所有的利益相关方参与进来。但是在这里也谈及到了一些意识，一些知识的碎片化。但是呢，这个框架里面并没有纳入到这么广义的内容。所以如果我们能够在框架中纳入这些内容的话，那就是非常有益的了，特别是在技术层面上。如果我们能够把这些问题纳入进来，或者是说让同事能够把这些问题至少提出来，那就是更好的了。比如说有关政治的工作要点等等。那为了确保避免互联网碎片化呢，一个最为重要的一点呢，就是在 IGF 的亚的斯亚贝巴的会议中，我们有这样一个很好的机会来能够做出对这个政策网络的一个微调。的确，我们刚才也已经对这些问题进行了一些回复。那我想现在请 Azuba 给我们做一个回应。那么 Azuba 他是非洲的人权政策的负责人。我们的问题是，如果我们要讨论如何避免碎片化的这些方案，那么您觉得哪些政策制定人或者是其他的利益相关方应该参与进来呢？非常感谢Azuma 发言。的确，我觉得我们要有一个团结的这样一个回应。我非常感谢刚才一位专家组成员谈及要加强协调，加强合作，那这我也是非常感到认同的。那么在这里我们需要有许多的利益攸关方参与进来，在本次会议中就有很多的利益相关方参与，包括政策、政府、决策者都需要参与进来，大家都要共同的来应对互联网碎片化这个问题。另外呢，我还想指出一点，那这个俄乌战争呢，它实际上对民族主义是一种助长，那它也会影响到互联网上面的这个层面。因为在互联网上我们看到有越来越多的监管，我们一直都在鼓励各国政府要遵守人权，尊重人权，保护公民的人权，并且认为，并且把这个互联网的访问作为一项人权来看待。这包括言论自由、表达自由。当然了，对于大型的科技巨头来说呢，他们每年和每天都需要去应对几十亿的用户，那么他们在推进人权的保护这一块也是他们的责任。就我们来看呢，我们的工作就是来支持一个开放的互联网，来避免互联网出现碎片化，并且要确保人权在我们推进我们的政策和执行政策的过程中都处在一个中心的地位。我们还要承诺关注政府他的职责，
那么在这样一个目前的讨论的过程中呢，我们要关注这是一个全球多利益相关方模型的一个解决方案，并且要让所有利益有关方都参与进来进行合作，那么从而让更多的利益有关方能够参与进来。谢谢。谢谢您刚刚谈及了人权呢在这个框架中应该是一个核心的，那我们也是有同感，那么在我们的框架中应该要把人权纳入进去。那么在 PNIF 中呢，我们要把这一点纳入进去，而且要对此进行一个深入的探讨。当然了，我们也要考量在这一块有什么样的技术层面需要进行深入的探讨。那么我们在这一块呢有很多的探讨，那我想问一下在座的同事是否还有其他的问题，如果有的话可以举手发言。您好。您好，我们不知道这位发言人在哪里。您好，我可以说两句吗？是的，请介绍自己。非常感谢给我发言机会。大家好，尊敬的专家组成员，我是来自技术社群的。我想谈谈为什么会有互联网碎片化，我想谈及几个理由。第一个呢，就是那就是互联网的内部的问题，那么以及互联网的战争性的问题。那么第二点呢，就是数字世界的这个标准和措施是不统一的。第三点呢，就是全球数字的这个它的发展对于全球各个国家来说它的发展是不一样的，就是程度是不一样的，所以才会导致各种各样的网络犯罪。那么互联网它应该是一个和平的空间，那么联合国的职责是什么呢？联合国在这方面有什么样的职责来确保互联网成为一个人民所用的一个工具，那么从而打击这个网络犯罪的这样一个战争。那么所有的成员国是否能够提出一个共同的声明来确保互联网是一个安全和平的位置？那我想问一下，就是全球数字契约在这一块是否能够做一些什么？谢谢。那么也许我们可请联合国的代表给我们谈谈这方面他们有什么样的回应。当然了，其他的专家组成员也可以做出一个回应。我们在 Zoom 中还有两位同事举手，我们可以先回答一下，然后再去 Zoom 中去回答他们的问题。有请。可以听得到我吗？非常感谢给我机会发言。我是 Yushamushi， 我代表澳大利亚，我代表着刚刚成立的一个新的社群，那就是数字网络。这是一个以社群为基础的埃塞俄比亚的协会。我们都理解联合国举办这场 IGF 的大会，它是一个散状的统一的机制，它的主要
主题呢，就是具有复原力的互联网，来实现共享的可持续发展的未来。所有的参与者都知道并且理解，互联网它是基于国际化的、数字化的、虚拟化的、本地化的这样一个工具。那么只有了兼容并蓄的这个连接，使用最先进的技术，例如区块链、AI、NFT、NFC 和量子计算，才能够推进这项互联网的发展。使用这些工具，例如 IoT、IEOS 等等这些工具，我们才能够获得这方面的发展。那我想问的就是，埃塞俄比亚呢，在这方面呢，它体现了互联网的优势和劣势。我们有6700万的埃塞俄比亚人能够连上网络，而且我们尊敬的总理在昨天也明确表示了，互联网呢是在过去两年间，给埃塞俄比亚了一个机会，使它成为一个了主权的国家。所以我的问题是，那么联合国计划在未来，将怎样推动这些工作？那么他们有什么样的行动规划来保护这些国家、这些成员国或传播有误的信息呢？第二点就是，我们是否能够让成员国，包括主权国家，能够避免遭到金融方面的攻击？我们都知道目前的情况是，我们有两种不同的金融战争，包括货币战争以及在网络上的战争。 那么基于这些都是由于刚刚出现的英国脱欧所产生的。根据这一点，那么联合国有哪些倡议使得成员国能够使用安全有效的这种国际化的互联网来传播安全、和平和可及性的这些信息？生产力和可及性在未来将会得到怎样的发展？特别是所有的联合国的成员国该怎样去应对？那么这个具体的联合国的规划计划是怎样的？这对埃塞俄比亚来说是一个很好的机会。那么这全球都知道我国，那么埃塞俄比亚现在是一个和平的国家，我们在6个月之前已经改头换面了。那么我想代表这个新的社群的成员来请问，联合国是否能够启动一个对话，来启动这样一个国际的联合国的互联网的治理法律？那么如果有的话，是否有一些计划？如果不是一个计划的话呢，那我就代表我的社区来请求您代表埃塞俄比亚的代表住在澳大利亚的埃塞俄比亚人，我请求你们能够有这样一个国际法的草案给到所有的国家。因为我们都知道美国有这样一个法案，那所有的发达国家都有他们自己的互联网的法律，但是却没有一个国际法。所以我们要等待其他的国家也能够积极的参与进来。谢谢。非常感谢您的评论和提问。今天我们大部分的讨论都涉及到国际合作，所有的利益相关方如何都参与来解决彼此的问题。感谢大家的发言，我们远程还有一些问题，因为时间的缘故呢，我们可以用聊天舱的功能来回复一些问题。我想告诉你们，我们看到了以上
和其他人在 Zoom 提的问题。谢谢。我们想花最后几分钟的时间问所有人，不管在线上还线下，有关下一步我们需要做什么，多利相关方需要做什么，来避免互联网的碎片化，来保护开放自由的互联网。我们今天所做的讨论基于开发的框架，在未来一年我们可以做什么，这是一个问题。如果大家有什么意见，有关未来的政策网络工政策网络工作，大家可以发表意见，可以让我们进入到政策网络下一步的工作。看看大家哪一位想发言，如果想发言请举手。我没有看到有人举手，在线好像也没有人举手。线上有人举手吗？这边有一位举手了。好的，请发言。好，谢谢。谢谢您的澄清。我是来自塞内加尔。我想提一点。互联网的碎片化是一个概念还是一个事实？如果这个是一个概念，要加以实施，它可能会对人数字权利产生很大的影响，这是我想问的问题。你的理解是以后会更加糟糕，更加恶化，所以现在我们要采取行动。远程有问题，的确对数字权利的影响的确是存在的。请打开您的话筒发言。Hi, can you hear me, guys? 能听到吗？Okay, thank you. So this is Bo Hong. 谢谢。这是波红。From ISOC Youth Ambassador. So my question is 来自青年大使 ISOC. According to 我的问题呢是根据我们提供的一个会议结构，我听到一些模糊不清的地方，当我们说到内容的时候，如果互联网有人没有办法看到网上的内容，那就会影响他们的用户体验，这是不是一种碎片化？还有一些行为，比如说打击网络犯罪或者歧视，也许在未来除了我们讨论互联网碎片化之外，我们也可以讨论一下哪些不应当被归类为互联网的碎片化，特别是当我们考虑到打击网络犯罪和歧视，这些呢都是反人权的，这些是不是属于互联网的碎片化？这是我想讲的，谢谢。我觉得这是很有帮助的，要考虑什么是属于互联网的碎片化，哪个不属于。作为政策网络呢，我们可以做进一步的工作。有没有其他人想发言？下一步我们怎么往前推进？欢迎大家发言。这边的先生请发言。我想回应一下，网络这些活动的确呢是有后果的，会造成碎片化的风险，因此呢我们要考虑到内容监管，
还有执法。有的国家他们会对事实进行核查，他们会联系大的内容平台，告诉他们说这个内容是有害的，请采取行动，否则的话呢，会危及到你的声誉，或者导致碎片化。我们在这儿说的不是技术层面的，我觉得如果我们重新定义碎片化，把碎片化有些部分排除在外，哪些是可接受的，哪些是不能接受的，这是没有帮助的，我们需要避免这一点。我想说，有人也提到了用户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定义，因为根据有的人发言呢，内容管理的法规自从社交媒体出现以来就有这样的做法了，这也是我们需要做进一步的定义的。如果大家有什么想法的话，我们会非常的欢迎。我们想希望首先明确我们现在面临的究竟是什么问题。很快的我们看一下在线听众的一个评论，之后呢我们就要结束这场的会议。伊桑能听到吗？可以，谢谢。我的问题是前面就提过了，考虑到刚刚的发言，再回到内容监管的问题，我想提的问题是，你们的框架是不涉及到在全球的涉外法权的问题，因为有全球的内容撤下内容的定义，那用户呢是分散的。我们要回答这个问题就是碎片化，我们是不是要把它跟理想化的一个互联网的体验相对应，因为有的用户体验或者基础设施它并不是碎片的。谢谢。好像这边还有人举手。是的，谢谢。我想评论一下有关互联网碎片化、新兴技术和 AI 的问题。如果我们来看未来，这些会产生重大的影响，这些新的技术会影响到信息的自由流动，最终会加剧在线的歧视，特别是 AI 可能会导致把某些人某些族群从互联网上被排除出去。所以很重要的一点呢，就是要考虑到这些技术对于信息自由流动的影响，以及像 AI 这和 ITM 大数据这些技术对社会和国家和互联网碎片化如果继续发展的话可能会产生影响，就会导致某些族群有些人群被排除出去或者被歧视。非常感谢，谢谢。我觉得你提了很有意思的一点，互联网碎片化如何将某些人群排除在外。我们前面也讨论过数字权利和人权，这的确是碎片化产生的一个后果。
我们是非常关切，我们也致力于避免碎片化，就是首先要更好的了解大家的认知是什么。我们希望这个框架是一个有用的框架，我们希望进一步的了解什么构成碎片化，在不同的领域考虑到有什么样的标准，有哪些要素，哪些是构成了互联网的碎片化。最终我们希望能够提供一些建议给全球社群各利益相关者，提供建议来应对或者避免互联网的碎片化。同时呢，它也给我们带来去推动全球数字契约的机会。还有其他人想发言吗？很显然，这是我们一个草案，听到大家的意见。我们现在还在收集公众的评议，如果大家有什么想法，有什么建议，任何意见我们都十分欢迎。它是 PNF 的PNIF 的网页上，欢迎大家到网上去发表意见。我想补充一点，我们有一个 PNF 互联网碎片化草一个框架草案。我相信呢，我们随后会更聚焦的讨论，利用这个框架作为背景。PNIF 非常期待听到大家进一步的意见。这个框架本身，它汇集了我们此前召开的会议，基于这些会议讨论的内容，在 IGF 网站上发布了这个框架的草案。我们有链接，是一个谷歌文档的形式，所以我们非常期待能够听到大家对此发表意见。再次感谢所有出席的嘉宾，我也鼓励大家去参加下一场30分钟之后的一个15分钟之后下一场的会议，它是基于我们这一场有关互联网碎片化的讨论。感谢大家的出席，谢谢大家，感谢我们的发言嘉宾还有在线的嘉宾，谢谢各位。